预备，两脚呈小后八字，略宽于肩，两手自然下垂，松静站立，舌抵上颚，似笑非笑，双目平视，心诚目结，全身由上而下依次放松。将气沉入下丹田，开始一首引丹田气经会阴穴沿督脉上升至大椎穴，经两肩两臂至两手劳宫穴，转掌心向后，以肩为轴，两臂从胸前缓慢扬起，掌指上翘成90度，柔力收推3次，收推收推收推，松腕展翅，两手分开成一字形，掌指上翘成90度，柔力收推3次，收推收推收。两手放平，从体侧缓慢下落，以躯体呈20度时转掌心向后，后推至45度，同时将脚跟提起，转腕折去，两手从腋下掏出，甩向前方，食指放松向前平伸，捧气刺球缓慢托起，将气灌入百会穴，张臂开胸，肩臂呈6边形，食指交叉，翻掌向上，以颈椎为轴，左右松动双肩，左松肩，右松肩，上拔颈椎，以胸椎为轴，左右松动双肩，上拔胸椎，以腰椎为轴，左右松动双肩，上下撑腰椎，两腿直立，两臂夹头，以腰椎为轴，躯体缓慢向下俯落，先中间通臂合阴一次，松腰，左脚前通臂合阴一次，松腰，右脚前通臂合阴一次，松腰松手，体重右移，绕手在下丹田前抱球，左脚向左前45度方向迈出，双目注视劳宫，将头转正，左手向百会灌气，外导内行，将气导入下丹田，外推
内收，右脚向前45度方向迈出，右手向右前上方扬起，双目注视劳工，将头转正，右手向百会灌气，外保内行，将气导入下丹田。调正右脚，翻掌外推，左脚跟上半步，内收，在下丹田前抱球，双肩提肛，两手向小腹收拢，距小腹2厘米时，经两胯，从体侧放下。